担保利发出好面始于1985，本栏目由担保利冠名播出。发面夹是现在很多酒店必点的菜品，它造型美观，配合荤素的菜品来吃，口感非常好。您知道怎么在家做出这样诱人食欲的发面夹吗？今天的节目中，来自上海的面点大师就为你带来了多种造型的美味发面夹。只要利用你家厨房简单的工具，就可以让普通的发面美食巧妙变身。贝壳夹、荷叶夹、桃夹，好吃哎！这单吃的话都觉得它很美味。此外，面点大师还带来了风靡江浙沪地区的蟹壳黄。原来如此简单，就能在家吃到热乎香酥的精致点心。你看我的水在什么？在搓擦，来夸大那个面粉和油脂的去出面。精彩节目马上奉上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始于1985年的担保利酵母冠名播出的担保利面香园，我是大嘴。各位知道啊，这个上海的面点呢，大多造型比较精巧，口感呢比较细腻，而且呢一般口味都是偏甜的，所以上海当地朋友特别的喜欢。那么有一个上海的名点啊，它呢不光上海人喜欢，似乎最近几年呢在全国各地都很流行。而这一个上海的名点呢，它一般不是单独的出现，都是会搭配一些肉食，比如说烤鸡、五花肉等等之类的。而且造型呢，有的时候会像荷叶，有的时候呢会做出一个贝壳的造型。我说到这儿，估计你也猜到了，就是上海的名点发面夹。那么发面夹究竟该怎么去制作呢？那今天啊，我们请来一位名师，是中国烹饪大师，而且呢也是上海市商贸旅游学校的张桂芳张老师，欢迎您，张老师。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我问一下您，张老师，您说刚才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现在这个名点不光上海人喜欢，全国各地人似乎对它都很青睐。对的，发面夹呢，我们全国各地都有，上海呢特别喜欢。和菜肴搭配在一起吃，包括我们有一些小炒肉，烤鸭，以及我们的一些香酥鸭，都可以加在里面一起吃，很香。哎、既然呢，全国朋友都喜欢发面夹，那么我们还想问问您，究竟应该怎么操作？所以咱们边操作边聊，好不好，老师？好。这是一个发面的美食，所以说我们要发酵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现在和大家一起来做啊。OK 啊。那么我们这个发面夹呢，也是要用到。我们的担保利的酵母是吧？担保利的酵母，250克的面粉呢，配多少酵母呢？老师，3克，3克左右就行了。为了便于它发酵更快，我们可以放在水里面，也可以直接放在面粉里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放在里面。也就是说，放在水里面，它更利于酵母它成酵母那个水发挥作用。对，面粉调起来的，它就是更会促使它发酵。那么这里面呢，我们也可以加一点点的糖。加糖为了什么？因为辅助那个发酵。啊，给酵母提供养分。对。水呢，要加130克左右。那还要根据还要根据这面粉的含水量，它含水量高的话。那么我们的水可以少加。老师，我问一下你，有的时候大家用酵母啊，就弄不太明白。比如说，这250克配3克左右的酵母，是一个最标准的一个配比吗？还是说会略有不同的变化呢？老师，有变化的。要做不同的品种，那么然后呢，我们的酵母的它发的量不一样，还有根据天气。如果我这个作品要快一点做出来的，可能酵母可以多放一点。也就是说，酵母多放一点，它可能帮助你那个效率提升。对，那老师，但这个酵母很好，我看了一下，就是，它的一个稳定性很好。好，这样的水可以，看上去已经成团，软硬度，我的手感已经感觉已经可以了。对。那么这个最后的话，那水就不能加太多，只能去少撒一点水。也就是在最后的时候，你发现软硬度合适了的话，那你也不能再继续再加了，是吧？一点水把手上的东西沾下去就可以了，对吧？这个加水加到什么样的软硬度，老师，你是觉得做这个发面夹最合适的一个软硬度呢？你随着你揉了以后啊，它这个面团会越来越软的。哦，因为它在发酵，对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揉透。发面的最大的一个特点的话，就是一定要揉透，不揉透的话，它面筋的发酵它不均匀。老师，我看你揉面的时候，其实有很多专业的动作，跟我们老百姓揉有什么不太一样的？就是
按照一个方向揉，这样的面筋呢揉得比较顺。哦，一个方向揉。啊，你看我就是这样。往前推的时候就往前推。对，没有这样揉，是吧？这样的面筋呢就揉出来很顺。好，我这现在开始要醒面了。要醒面了，这醒面了，对，我们揉好了。哎，这还挺紧的，大家看到没？对呀、啊，就是刚刚一按的话，它没有反应，大家看到没？好，我们可以盖上那个保鲜膜，嗯，或者是湿的、干净的布都可以。OK， 然后让它静置5到10分钟。这个让它醒，这静置它的主要的目的就是让它里面的面筋蛋白质更柔顺。期待5分钟呢，刚刚好。我觉得现在这个面是不是差不多了呢，老师？对，你看，你摸一下看，哎，这个按一下明显看出来，它滋润很多，对，比较松弛，看上去松弛的。刚才那一按的话一个坑，就是、对，你看现在它按它一下的话，它会感觉很滋润的样子，对吧？好，那么在做造型前呢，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一个工具呢，它是有纹路的，外面有的地方有卖。没有的话我也会教大家一种方法，把它有纹路出来。一会儿我们看看啊，这个有它的话最好方便，没有它老师也能帮大家想到办法。那用它干嘛呢？究竟我现在觉得挺纳闷的，这看起来倒像一个金箍棒的样子，你知道吗？来，老师，那现在我们要干嘛呢？好，我现在下剂。下剂，也就是说下剂的时候我们首先把它搓成长条。长条以后，我们每一个翻面颊25克左右。好，老师用手揪。对，手揪。都是一手准吗，老师？应该是。身高一致，就连体重它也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那老师这边的话，还要撒点补面，对吧？对，撒一点粉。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把它盖一下。好。那我可以先教大家一个蛤蜊。哇，一擀的时候，贝壳的，哎，有点意思哈、哦。这种一擀的话呢，就有点像什么了？像贝壳，是吧，老师？对。我们吃的那种啊，像扇贝之类的，就是这样表面的纹路。老师，我可以这么理解，这就 OK 了吗？没有，还没有。哇，这个好好用啊，老师。中间还要抹上油。然后我们看，再涂好了以后，把它翻过来。翻过来以后。我们表面可以涂一点油，刷点油，刷点油。好，老师，这个刷油的话，一会儿我们在蒸的时候，是不是？也就是说，它会你就直接折着的时候蒸，小嘴巴一样的，它会打开，正好是可以加东西吃嘛。理解理解了，我看到这儿我就大概能明白，一会儿发面颊是一个什么样的造型进蒸锅。南科的话，我们可以少撒一点粉，少撒一点，折一下。哇，怎么样，像不像一个扇贝是吧？贝壳好漂亮，这样中间的不会粘了，是不是？不会粘了。然后我们再来一下。再来干嘛？看我的手。大拇指和食指是捏一下。这样就更加有那个像扇贝的造型的样子了。好，然后再两边捏一下。哇，挺漂亮的哦，老师。一个扇贝壳，你还别说，这么一捏完之后才真的像扇贝。没有这个特殊的擀面杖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，我来教大家一个方法。首先把面团压一下。压扁。压扁。OK， 这是普通擀面杖，一般家里都会有的，对吧？都有。把它擀擀圆。是。好，这个可以有多种形状，我今天呢就教大家三种形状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啊。这个呢就是没有这花式擀面杖的，我做的是一个荷，就是我们通常称它为荷叶夹。也就是说这次我们不是这个贝壳夹了，是吧？对，形状有点像荷叶一样的。荷叶中间的时候夹了一层油，而且我看你撒了点干面。因为什么？那油，它容易很打滑。那我撒一点粉以后呢，它正好可以，就我们做的时候呢，也油也不会渗到外面来。就贴合一点。而且关键的时候，这个油也不能刷太多。是，所以说就一层就行了。好看好啊。OK。这就是用面粉刮板也可以，用小刀也可以。刀子也可以。用刀的话要轻轻的哦。不是切是吧？不能动，就是这个手抓住它，这样，然后这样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老师真是有方法哎。
看到吧？理解了，也就是说，其实你就给它画一条一条线就可以了，对吧？对，不能。但是夹上之后再画，是不是？很漂亮。你看啊、哦。上海的点心呢，大都是造型比较精巧，这也符合上海人追求浪漫生活的那种感受。好，来再看一下、啊、这个荷叶夹，这个看葱、啊，推一下，这把刀推进去的时候，哦，再收一下，一把刀就可以完成这个造型。我没有刀的话，我用这面粉刮板也可以。面粉刮板也可以。来看，好，中间碰一下，两边出来一个花瓣，你看看。好，那我再教一个，就是桃夹。什么叫桃夹呢？就是它的形状有一点像桃子形状。桃子哦，桃夹。桃夹。好，那么我们又来了，就是又要刷油了。刷油。油，你看我刷油的时候稍微刮一下。是。好。OK。少撒一点粉。嗯哼。给它搭起来，方法是差不多的，跟这个贝壳夹和荷叶夹的这个中间处理是一样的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怎么变成桃夹呢，老师？嗯，又来了。也是要切，有也有纹路的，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并排的，均匀的切好。然后干嘛，老师？怎么变成桃夹？你看好桃夹啊。嗯哼。先这样。嗯哼。切一刀。切一刀。然后。这里再切一刀，嗯哼，看到两刀切好了，切好了以后，我这个手，食指，嗯哼，大拇指，哦，收一下，看收一下，我收的时候，我这个手啊，压住它，明白了，再压住它，所以我们的中式点心，它的一个，传统的一种技艺蛮多的，是桃，是桃，是桃。这是一个中间是桃，两边带着叶子，是吧？实际上是一个叶托着桃，太像了，老师。这如果是家里面有老人过生日、过大寿的话，如果家里面能吃这样的一些，这个夹发面夹的话，应该是很应景的，对吧？对。而且过年的时候出现这样的美食，也取了一个很好的寓意。好，我们的一个食指在中间，在这桃子的中间。然后中指压住前上面的，大拇指压住下面的，看到吧？我先捏这一块，是，先捏这一块，然后我中间再来切一刀，这就是双桃。哦，好，然后我们这里可以借助它呢，刀稍微把它中指把它拉过来，是。好，我们这一块又来把它垫一下，这把刀。是。这中间切过一刀来，那这就是一个双桃。哦，明白，这两个桃子对吧？对。哇，这适合家里两个老人过大寿的时候食用，你知道吗？很好，也是取好事成双之意。发面夹做好以后，需要先放进温热的蒸锅里醒发10-15分钟，然后开火蒸至5分钟就可以了。观众朋友们，各种造型美观的发面夹是不是做起来很简单呢？再一起回顾一下它的制作步骤吧。第一步，将250克面粉置于面板上，3克酵母加入100克左右的水中化开，然后逐次加入面粉中和成面团，醒发5分钟。第二步，醒发好的面团下剂子擀成小圆饼，刷上植物油，撒上少许面粉，对折，然后用不同的工具造型。第三步，造型好的生坯进蒸锅醒发10-15分钟后，蒸至5分钟，出锅即可。来来，我们尝一尝。老师，我也他可以这样。哎，大家看，一剥开的话，这里面就可以夹东西了，对不对？什么都可以夹，自然想夹什么就夹什么。你看，每个都能打开，你看这个也可以打开。哇，大家看，这里面可以放个珍珠，哎，是不是？有没有？就可以直接塞到里面去，特别特别的美。老师，咱们也尝尝。我现在可以直接来尝吗？来，老师您尝尝。谢谢。好，来来，很松，很松。大家看，你在拉它的时候那个弹性，你有没有看到？里面有一点菜更好吃，好吃哎！照单吃的话都觉得它很美味。我的建议就是，你在家里面的时候，一定要动手做一次。你动手做一次之后，你才能知道你吃的时候自己也很简单，美妙的感觉无法替代，是吧？好了，观众朋友，这是个发面夹。今天节目要做两个上海的面点，下面一个啊，风靡了江浙沪地区啊，也可以说风靡全国，对不对？老师，你把那个名点的名字说出来，什么名字？蟹壳黄。蟹壳黄，怎么做呢？现在就告诉你。
欢迎回来，这里是让您值得信赖的由丹宝利酵母冠名播出的丹宝利面香园，我是大嘴。接下来啊，我们要给您制作一款上海的很经典的面点，叫做蟹壳黄。怎么样，一提到这三个字的时候呢，就会勾起很多食客的这个想吃的欲望，对不对？蟹壳黄呢，它有一些年头了，而且呢在上海是代代相传，可以说蟹壳黄呢是上海面点的代表。但是如果我们作为不常接触蟹壳黄的朋友来说，可能觉得它制作起来会有点复杂，甚至是说有点难度。但是今天我们的老师说，他要告诉大家，其实这种名点啊，也可以在家里轻松的制作。那究竟该怎么完成呢？我们欢迎张老师手把手的教我们。欢迎张老师，欢迎。你好，主持人。张老师，刚才我说蟹壳黄啊，其实我们不常吃蟹壳黄的朋友会觉得这个东西一定太难了。你可承诺给大家了，跟你学，一学就会，一看就会。今天我就教大家一个蟹壳黄，上海的很传统的一个点心，也很有名，很有代表性，我觉得，对不对？那咱这样，咱就先从这个蟹壳黄的皮儿开始。老师准备了两种不同的粉，这是什么粉呢？哦，这个是就是一般的我们做的一个精制粉。嗯，精制粉就是中筋粉。哦，中筋粉，普通的好的面粉。对，面皮的话就是一个中筋粉。中筋粉。然后呢，我们中间呢还有一个是油酥。油酥，一会儿要单独做让它起酥的那个油酥。对，油酥。大家知道蟹壳黄一吃啊，就是掉渣那种，特别好，对吧？来吧，老师，那咱现在。那么我们先来调这个面皮。好。啊，因为这个是有一点发酵的。OK。啊，因为这个蟹壳黄，传统的那里面它是加酵母的。哦，是要有一个发酵的一个面团是吧？好，老师，这时候我们应该这个加酵母。好，酵母来一点。对，这酵母呢，里面可以少加一点。我这里是150克。然后我里面可以加2克酵母。哦，150克，所以说加2克就够了。咱们以前的时候做面点，我看老师是250克，是3克4克的标准。对，但他这个就少加一 点是吧？那有酵母的选择上的讲究吗，老师？我现在用了这个丹宝利的酵母，还很方便。它呢，一个呢就是，小包装。它的活性也比较高。发酵力比较强，选用这个酵母呢，做我们的面点呢，还是在家庭里面很实用。哦，但是我发现一个特点，老师，今天您加猪油之前就加了酵母，但以往的时候都是把酵母放在水里面，然后这个有什么讲究吗？因为我这里面要加油，所以我们的水的量要控制。所以如果我酵母直接加在这水里面呢，可能我的那个，它的一个量，万一就是控制不好的话，就会影响这面团的软硬度。哦，那这个猪油要用多少，老师？啊，我这里面的是150克的话，也就是20克的猪油。一点是吧？那水的量应该，我觉得做蟹壳黄是不是应该干一点、硬一点？不是的。正好相反吗？对，它的面团，因为等会我还要包一个油酥。是的。如果面团很硬的话，那么就很难包进去。哦，所以说要软一点。对。那水的量的话，一般比如说150克的面粉配多少的水比较合适？通常的话是它的一半，然后呢，今天因为有油了，可能我的水量要减少一点。要减少，因为油它本身也会帮助那个面团呢成团，是吧？对。就不要让它太这个稀，也要比正常的这个面团儿可能要再软一点。那我今天教大家呢，这个蟹壳黄呢，它的一个工艺和刚刚我们教大家的一个发面夹呢，还是有不同的，因为里面有油嘛。我们要通过我们的手先把它调和起来，然后再进行用手，你看我的手在什么，在搓擦，来夸大那个面粉和油脂以及我们的水分的接触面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也就是说其实您这个搓的时候就很关键是吧？你看我这个手右手一直在搓，面团比我们做平时的发酵面还要软。我感觉到了，因为您摸的时候我发现它那个力度啊，就有点跟正常的面团不太一样。所以你看老师其实在整个做的时候这个搓，你看一直在持续搓的过程。哦，你就是说这个调面的话比我们的发面有难度，它有一点难度。哦，理解理解。你看，那我只能少加一点粉。就也就是说这个如果是加太多就硬了，因为我们说过蟹壳黄这个面团要比普通的要软一点是吧？对，你看我现在就少加了一点点。就这个加的话还是在它最后的时候成团了，
成团最后的时候，刚才你说的不是有点粘吗？对呀，我看粘手啊。那它现在就不粘了。你看到最后的时候，准备收团的时候，再加一点卤面就行了，是吧？现在我可以把它包起来吗？对，可以，谢谢。好，让它醒面。这个也要醒啊？醒一回，在它醒的时候，我们再来把油酥再调一下。油酥不需要提醒。哦，油面要醒，油面要醒多长时间？老师，也就是5分钟到5分钟、嗯，也就是做蟹壳黄这个饼坯的面团需要两种不同的面团，一个是这个普通的油面，这个团儿叫油酥。对，这油酥的话，我们最好呢，采用的是低筋粉，低筋粉它的面筋含量不是很高，所以它这擀制出来做出来的成品呢，它比较松松。那我有提问了，老师。哎，这个用低筋粉，这个用中筋粉、嗯，可是他们俩加油的量是一样的吗？不一样。这油面的话，这油少加一点。这一个油酥的话，几乎是它的一半。就是我现在里面是100克的话，100克，我就加50克左右。哦、想让它酥，油酥很重要哦。对，来看我们来调。哦，这时候搓的时候这不加水哦，这就是我们通常上海人说的一个干油酥。干油酥，哎，我这个调制过程当中，你看到干方方还是有一点不一样。我发现你是在一直在搓碎搓碎，对，搓擦，这不是搓揉。为什么呢？它是一个扩大面粉和油脂的一个接触面。哦，否则它不会并在一起。那么只有通过我的手擦来用力把它扩大面粉和油脂的一个接触面。哎，你看在擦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油啊就和那个碎碎的面粉完美的融在一起了，所以你在越搓的时候，我觉得越不露出来那个面粉的迹象，以为这就是一块油酥的样子，是吧？对，因为它搓到最后的时候呢，实际上面粉都搓到油里面去了，可以这么讲吗，老师？对，这个油呢也就是家里面的那个自己可以熬，你看很香。哦、我们这个油我们直接用板油那个可不可以，老师？就不是靠的那种不行是吧？必须用这种油，要熬的那种，要熬制。如果我想那个增加奶香味儿，我可不可以用点黄油？完全可以，可以。这就是改良了，就不是传统的那个蟹壳黄，我们也可以改良。那如果为了健康，我用植物油呢，老师？比如说我加一点花生油啊，或者是说橄榄油、也可以，也可以，也可以。但我觉得植物油的香度会照猪大油啊，就是咱今天说的这个酥油，还有黄油要差一点，对不对，老师？对。但也会起酥。你会起酥哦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面团，老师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这是油酥面，这个非常的细腻，而且呢，你看这个迹象的话呢，你就看不到猪油的迹象，其实都是这么一种啊，对，就刚刚油中有面，面中有油，这叫合二为一，是吧？通过手揉啊搓擦，是是是，好吧，这很好。水油面团和油酥面团和好以后，稍微醒发5分钟，然后将提前切好的馅料原料拌一下。张老师今天准备的馅料是咸味的，将猪板油、午餐肉、少许盐、葱花拌匀就可以了。然后将醒好的水油面团擀成大饼的形状，将油酥面团完全的包裹进去，接下来就可以进行擀制了。少撒一点粉。好。粉多的话容易影响它的一个皮，等会包起来的它就硬。也就是说其实然后我们把手就把它压扁。压平。压平。啊。那压的时候用力要均匀哦，因为里面有油酥，如果你压太重的话，里面油酥要渗出来。那压的时候不能太使劲儿，是吧，老师？是要均匀。老师，也就是您压的时候其实是那种看似用力，其实不是很大的力气，对，是吧？如果你不用手压的话，直接擀的话，它油酥就在中间，边上就没办法出去。那蟹壳黄呢，它会有一层一层的，实际上就是现在就是间隔，是吧？再擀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吃蟹壳黄，你必须要两手配合，这手吃，这手兜着渣，不然你吃完之后满身和地板都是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呢。叠起来。叠起来。啊，像叠家里面叠壁纸一样的。是的。好，叠起来。哎。搭过来。搭过来。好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小的擀面杖就把它卷起来。就擀一层就可以了。嗯哼。啊。我就这样叠。一次，然后等会卷起来，它有很多的酥层，因为一般我们做比较稍微精致一点，这边上就切掉它。那么我们在家里面就不要起了，就是不要浪费了，就一起进去吧，把它卷起来。啊，卷的时候就像我们上海人卷那个凉席一样的，把它卷起来，收起来。对，
然后这边缘呢把它稍微压一下啊，我们把它擀到就是0.5厘米的左右的哦，0.5厘米左右，然后我们圈成一个长条，是啊，如果这里粘不住的话，我们可以稍微沾一点水，水它就自己粘上了，对吧？对，收口，但一定要收进来，是吧？嗯，好，我们开始下剂子啊，这个剂子的话，我们要下35克一个哦，35克一个。如果你没这个不会下的话，那么你可以把也可以这样，就这样做。哦，明白，这就是当地一个这样理解、就是。当然也有这样切的，这就是干活的你的一个怎么讲？就平时经验带来的找的一个小。对，就这样，我大小就可以看得到。我们现在来把它盖起来。好，因为这个面呢很容易干，因为里面有油酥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老师，你知道你刚才在切的时候在想，你们一定是右撇子，我们左撇子的话就是。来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大家啊。就是这里面的一层这卷起来的肌肤的地方，你一定要注意。要怎么讲？一定要把它卷起来，放在里面卷。哦。这两头这一边，那我把它往里面，看到吗？哦，这样就看不见，都是光滑的。很光滑的。是。因为这两头有疏，你到时擀的时候很容易这两头就是疏出来。对。我要把它擀成收口。扁扁的一个饼坯，对，饼坯。好了，老师，我们给它包一个呗。我们来包一下啊。好，看，那老师，那么这个线呢，也不要包太多，因为里面是有那个猪油嘛，对、啊，也就是你们说的大油。对。那么可能觉得吃在嘴里面很油腻嘛。是。好，我们来开始包了啊，左手。提住皮子，窝形的，兜住的。然后我们的对右手的话，把线挑进去以后，往里面稍微压一点，啊，而且刮了均匀一点。哦，好，明白。然后我们的右手托住它，当然也有些人是这样包的，那可能我呢，因为习惯于是用我的右手，然后左手把它把边缘压薄。理解，然后往下捅一捅，是吧？对，然后，好，我们的右手把它慢慢的捏扁，左手再转，是，我的左手再转，切掉它，哦，就协调，这个、就叫协调的，是。然后我的大小也可以根据你在包捏的时候的一个感觉，哦，然后再给它收一收一个椭圆，这不单单好。好了以后，我们要把它压扁。哦，压扁还要。要压扁，轻轻的哦。嗯哼。轻轻的。嗯哼。轻轻的压。压完了以后，我们要轻轻的擀。啊，擀成一个小饼的样子、是吧？这就蟹壳喽。对。蟹壳黄的生坯制作完成以后，表面刷上蛋液。均匀的沾上芝麻，然后进烤箱，上下火都调至200度，烤至20分钟就可以了。下面再一起回顾一下蟹壳黄的制作步骤。第一步，150克面粉中加入2克酵母、50克猪油，再加50克水和成面团后醒发5分钟。第二步，100克面粉加50克猪油充分搓擦，和成油酥面团，然后水油面包裹住油酥面以后擀至下剂子。包入拌好的馅料。第三步，生坯表面刷上蛋液，均匀的沾上芝麻，进烤箱，上下火200度，烤至20分钟后即可。哇哦，好棒哎，老师，这个表面的话真的是黄澄澄的样子。老师，我觉得今天这个一定特别的酥。哇哦，这里接着点，哇，大家看到我手上全是渣哎，一掰它就掉渣、特别好，我来小的，老师，这个大的给您。大家看到。满手的渣儿哎，就是这个味儿，热腾腾的感觉的话，里面那个馅儿就更香。所以观众朋友，你在家里一定要动手试试看，只有动手试过，你才知道蟹壳黄多美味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要感谢张老师精彩的创作，谢谢张老师，同时也感谢您收看。明天呢，我们继续可以给您奉上由丹宝丽酵母冠名播出的丹宝丽面香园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明天再会，拜拜，再见。